国风新潮呢，寓意就是说，把传统的东西用现代的手法给它表现出来，这样呢，让很多消费者认识到，哦，中国的传统文化可以用现代的手法进行表现，然后呢，反映到服装上，就是一种文化的一种体现和载体。就是95后的人对这种国潮他们更喜欢，然后他们的表现手法呢更现代。所以我们在这个设计的过程当中，除了找一些老的中式服装设计师以外，找了很多年纪轻的，甚至找一些老外，他们眼中的中装来给我们设计。最重要的是如何体现中华优秀文化，又符合当代生活方式啊，它又表达出我们中国文化的这种它内在的一些内涵和生活美学，又符合当代生活方式啊，体现出我们中华文化在服装服饰中之美啊。我觉得这个是一个还需要我们继续不断探索或者创新的一个过程。